Маленький бандит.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爆浆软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棒棒糖，先是这个黄色的。